嗨，大家好，我是 Google 认证讲师柳圭义，我们终于见面了。在课程开始之前呢，我会建议你打开桌上型电脑，一边看着电脑一边学习，这样你的报表数字会看得更清楚，学习效果会更好哦。这堂课程分成5个章节，第1章网站分析第1步。学习 GA 之前呢，要先了解自己网站的商业目标，通常这跟商业模式有关系。我们想要用网站来达到怎样的一个目的地呢？第2章完成基础设定，我们要学习如何为自己的网站串接 GA。如果没有网站，又该如何使用官方的示范网站来做学习呢？第3章重要维度指标 ，GA 的报表呢有许多的名词所组成，我们要了解数字背后的商机，就必须要先了解报表上名词的意义为何。第4章洞察访客行为。透过报表会了解访客轮廓，他怎样来到我的网站，喜欢我网站上什么样的内容，最后有没有做到我想要他做的事情。第5章追踪管道成效，在这个章节我们要来学习如何追踪特殊管道的广告成效，比如说像是 LINE， 如果我们没有经过特别的处理，就无法去追踪 LINE 推播上的一个效益。接下来我们先进入第1章，学习基本观念呢，就像我们练功要先学习内功，内功学稳之后呢，我们在练功的时候才不会容易走火入魔。接下来我们进入第1个单元，最抢手的网站分析工具。我们一开始先用比较生活化的例子来导入这是意大利知名的品牌 Prada，那它的产品呢有香水、衣服等等也很特别的是在它的店里面 Prada 的衣服呢都会装上 RFID， 这个是电子标签。那当客人呢拿他的衣服呢去试衣间试穿衣服的时候，这时候就会哔一声，会启动感应，就会做一个记录。我们会知道这个店里面最主要的目的，它当然是要卖出衣服嘛，对不对？那所以请各位同学想一下这些透过 RFID 呢所产生的一个数据，对 Prada 呢它会有怎样的意义？它可以做怎样的一个运用方式？请你先按下影片暂停，先想出几个答案。只要有消费者呢拿衣服去试穿，就会产生一些数据嘛那我们会从这些数据得知这些衣服被试穿的次数，衣服被试穿的越多，可能就代表这个衣服呢它是越热门，要不然不会有那么多人去穿它嘛，对不对？那正常来讲一件衣服被试穿越多，照道理来说它应该卖出去的件数应该也会越多可是如果呢试穿次数越多，但买衣服的呢没有几个人，为什么会这样子呢？这个问题呢，各位同学你也可以来想看看，有什么情况下会这样子？有可能是不是觉得价格太贵，穿完之后才觉得看到价格才知道哇太贵买不下去，或者是说试穿完之后呢才觉得没有适合的一个尺寸所以呢我们透过数据呢可以知道，可以去分析这些没有买的原因。所以 Prada 透过 RFID 呢去追踪衣服的试穿次数，然后结合衣服的销售状况那我们就可以知道什么衣服呢它是叫好不叫座，那又有可能是什么原因导致。那相对的我们也可以透过 GA 来追踪网页的浏览状况，我们也可以去发现一个商品呢它被看了很多次，可是它为什么卖不出去，或者是说我发现我有一篇文章呢它被看了很多次，但看完了文章的访客呢他可能就离开网站了，那这样子是好还是坏？这样子的一个行为呢我们都能透过 GA 来做分析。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说明 GA 跟网站分析这两者的关系。这2个名词呢常常会绑在一起网站分析它是一个目的，那为了达到这个目的呢我们会使用 GA 这个工具。那当然坊间还有很多的工具可以做选择，比如说像 IBM 或者是 Adobe， 他们也有属于自己的网站分析工具那 GA 是网站分析的其中一种工具。本次的课程呢就是要学习如何设定 GA， 操作 GA， 然后进一步的我们怎么样去应用 GA。 那什么又是网站分析呢我们这里引用印度的网站分析大师Evan Nash， 他书中有对网站分析的一个定义我们再用更白话的来说就是我们可以透过网站分析来改善访客的线上的浏览体验，让这个访客呢转换成我们所期望的一个结果。
那其实针对不同的网站属性就会有不同期望的结果。那这个部分呢，我们会在第3个单元呢，会再做更深入的一个说明。那接下来我想要再跟大家分享，为什么我们会选择用 GA， 它的特色、它的优点是什么这边我列出了4个事项。第一个，只要可以连上网的设备呢，它都可以将数据导入 GA。比如说咖啡机，当使用者呢，他点选的是黑咖啡呢，还是拿铁，或是这个咖啡机呢，在一天当中呢被使用了几次，只要这个咖啡机能上网呢，我们都可以将这个数据呢，把它导入 GA。那第二个呢 ，GA 里面有非常强大的自定功能，它可以制定我想要看的一个数据，可以自己任意的组合，这是一个GA 里面非常大的一个优势那第3个因为第2个功能它可以制定这个功能呢，对伺服器来讲是一个非常消耗资源的一个动作，它需要有大量的时间去做运算，所以通常可以制定报表的一个服务呢，炒出报表的速度会非常的慢。可是偏偏呢 GA 是非常强大的一个功能它可以制定，而且它的计算速度又非常的快，所以这是GA 的第3个功能它在处理报表的速度是非常的快速那最后呢 GA 的免费功能呢，就足够符合我们目前中小企业的一个需求。除非呢，各位同学的网站呢流量非常的大，需求的非常高，才需要去考虑使用付费的功能。那通常呢，一般免费的功能呢，就非常符合我们的使用了。以上呢，一开始用 Prada 作为范例，跟 GA 做连结，让各位同学更快速理解 GA 的功能。那也说明了 GA 跟网站分析的关系，并介绍了使用 GA 的一个优点。这个单元呢，就为你讲解到这边，我们下部影片再见。